我真的是因为今天这家餐厅，所以才1周都没有更新，就是怀石料理，你们知道吧？然而我们今天吃的是比它还要装逼的川床料理，因为这种店对地理条件的要求都比较高，所以它大多是在比较偏远的山区。今天我们找这家店就在京都山区的深处，它那个地方没有通公共交通，就是你要么开车上去，要么爬2个小时的山爬上去，反正我们也就是跋山涉水，涉水跋山到了这个地方，就当是满足我们夏天最后的好奇心。今天又是什么日子？又是乱花钱的日子。终于到了呀，姐妹们！入口就是这种高级日式庭院的设计，非常喜欢。当然吃川床还是要脱鞋的哈，免得你的鞋子被冲到鸭川里面去。我们这个没有在最上游，但是还是不错了。看到这儿你们就懂了，川床就是指的在河上面搭了一个吃饭的地方。这肯定是我来过最凉快的餐厅，但是问了服务员好像并不能泡脚了，所以我们还是直接吃饭吧。这是第一个前菜，一堆夏天的食材。这个是血子鱼冻，它吃起来就是鳗鱼口味的果冻，然后是一只裹了蛋黄的小虾，就也没什么特别的。比较奇葩的是这个鳝鱼，皮其实已经给你剥下来了，莫名的有点奇怪。然后是腌制的半截鲶鱼。日本到了夏天，哪家餐厅都会有这个菜。然后是一个三文鱼寿司。我这样说你在河边真的没必要弄海鲜，味道非常勉强。然后这个东西很好吃，它是蛋卷生姜，这是这里面最开胃的一个菜。然后上了一杯小甜虾，还有一杯豆角的沙拉啊，单鸭也算鸭。然后是一小杯水蜜桃汁，不过这个还挺好喝的。然后是一小盘刺身、鲷鱼、鱿鱼、金枪鱼，中间这个草查了一下叫阿尔巴拉菠菜，还是金枪鱼最好吃啊！就是什么季节它都很好吃，而且还是厚切，脂肪也适中。鲷鱼还是一如既往的平淡，就是胀肚子用的。这头肥肥厚厚的鱿鱼其实还可以，应该是现杀的。然后这个是我最期待的他们家的鲶鱼，因为这个就是在河里面养，这一条鱼看上去一脸懵逼。我做错什么了？阿姨说吃的时候要把这个青汁淋到上面，然后从头开始吃。头的地方因为没什么内脏就不苦，但它实际上苦一点会更香。这个完了之后就是天妇罗了，中间那个是烤麸，就是在关东煮经常吃到的那个。它上面这个好像是玉米粒，还可以撒一点抹茶盐上去。然后这个是鲶鱼幼崽，为什么这么小就要吃人家？因为它好吃。接着是炸虾，外面裹了一层甜甜的脆皮，然后是黑胡椒小和牛，那个黑色的小球就是黑胡椒。原来黑胡椒长这个样子，而且居然是甜口的，好吃。果然还是牛排才有满足感。然后是一个凉菜，血子配梅子酱，什么清奇的搭配，可能这就是夏天才有的吃法吧。然后是一份流不动的流水素面，有点像我们那个细挂面，但它这个面是冰的，这个碗都是从冰箱里拿出来的。酱汁就和soba的味道一样，就是可乐兑茶的感觉，还是好吃的，而且吃的这个特别凉快。最后一道是米饭，就是白米饭加鱼苗加味增汤加茶，还有2块腌萝卜，就是感觉越吃越清淡。最后的甜品是西瓜加哈密瓜，你们看这一口，80。然后最后结账的时候还送了我们一把扇子，是一次可爱的体验，9分，很适合来玩一下。夏天就这样吧。卡玩意儿真的是纯正的5分熟，1分都不多。现在烤肉店都已经这么卷了吗？怎么一个烤肉都可以有这么多花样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迪。现在又在表参道找到了家预约制的烤肉店，现在看看他们家有什么新鲜玩意儿。又到了吃烤肉的日子，这个口罩都快遮不住我脸了。感觉能修在这个地方的烤肉肯定不便宜。こんにちは。6です。はい、お願いします。这是我们点的限定套餐，就看懂了一个稀少部位。第一个小菜是这个豆腐，比较像那种甜口的豆腐脑，然后给我们上了巨多的泡菜，有一瞬间还以为自己在韩国烤肉店。第一个前菜是凉拌毛肚丝，感觉这个好像在国内经常吃。然后下一个菜是实打实给我上了2片生肉，还是100%生的那种。为什么不等锅热了再拿上来？那样的话我还可以烤2下。然后第3个前菜又是一个半生不熟的东西，生鸡蛋拌牛肉粒，我们就姑且尝一口吧。它是有照烧酱在里面的，这个还可以，这个比刚才好吃多了。然后今天的第一个烤肉是牛心，我看小姐姐基本上烤了3秒钟就拿起来了，但是让我震惊的是，这个真的是巨好吃，它上面有一层薄薄的盐，把牛心的胆固醇味道衬托得很鲜美。接下来这块是火尼库，就是牛脸颊上的肉，这块肉的特点就是特别的松软，也算是一个稀少部位，这种肉就很适合后切，因为它嚼起来不费劲，因为它很肥，所以它在嘴巴里一下就摊开了。再来一口刚才的萝卜泡菜，特别的爽口。然后是一块巨大的厚切牛舌，我发现这种餐厅就是贵虽然贵，但是食材都用的还是挺好的，人均大概快1000。好了，说回下一个菜，就是心脏的横膈膜肉，这块肉的汁水非常的多，就是又软又甜的口感，然而只有这么一块，它里面还有一点点软筋的那种口感，吃起来还挺嫩滑的。但是emo只在一瞬间，生的 A5 和牛寿司，这个必须得加点芥末了。但是你想，它其实就是寿司啊，寿司不就是生的吗？这样想好像也很合理。还好赶紧给我上了一盘比较正宗的雪花，脂肪特别的多。这个肉肥到在流水，我跟人加起来时候它都在滴那个油，我们看它加起来的样子就知道它有多软嫩了，但这个吃一块真的就够了。你们看这个肉，它烤了超过3秒吗？小姐姐就是把肉摊开，然后卷起来就直接加给我们了。我和小葵都震惊了，这个看上去好像只有一点点是熟的，蘸一点烤肉酱我们就可以放到碗里了。它是要裹着这坨很可爱的米饭吃。唐行做了一个烤肉寿司，就是和牛的甜味和下面寿司米的甜味是不一样的，就2种甜味混合双打，非常的美妙啊！绝子又是一坨很好看的雪花厚切，这块烤的就比较久了，烤好之后会放到一个盛了酱油的碗里，里面还有一口白萝卜泥，其实放一点在上面就可以了，这样吃起来就会压住雪花的油腻，这样一口塞嘴里就很过瘾。这个搭配是科学的。然后接下来直接端到一个锅上了，接下来应该就是寿喜烧了，里面那个棕色的汤就是寿喜锅的味道，然后还会在上面切很多的黑松露，他们家这个黑松露感觉还是有点来头，味道特别的大，然后和匀之后就可以吃了。
然后剩下的鸡蛋液和受洗过的汤还可以再做一碗米饭，就是它是汽油的味道配松露，这种还有点好吃。最后的主食是一碗寿吧，这个又是什么操作啊？我是吃不下了。但他们家这个甜品还有点意思，是一个堆成山的咖啡刨冰，还配了一碗黑色的不明物体。它这个太黑了，我相机都拍不出来。吃进去之后发现它其实是某种甜豆，感觉今天这家店是真的挺有创意的。阿基推荐指数8分，啥玩意儿？今天这家店太搞笑了，本来它是可以靠它的料理火的，然而风头全部被他们家的男服务员抢走了。带单身姐妹来这家店吃的怕不是怀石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基，又到了吃怀石的日子。今天是在 ins 上面刷到的这家店，看到好多女博主都在转发，我就带上了我的一个单身姐妹，悄悄咪咪的过来了。对不起，迟到了。我进来之后有个特别大的感觉，就这里的客人都穿得好好啊，然后我们的面前就是厨房，帅哥们就在我们的1米外做菜，非常的静不下心来。好了，不废话了，第一个菜是煎鱼加三文鱼肉末做的串，然后中间还加了一点紫苏叶，煎鱼的腥味很大哈，但还有三文鱼肉末那个肥肥的味道压住它。旁边这个红色的是彩椒剁成的酱，你可以挖一勺放上去直接吃，就是吃起来有一种微妙的清爽感，其实就是一大坨刺身，然后配上了那个彩椒的味道。第二个菜是这个长得像油条一样的东西，包了一整条鲶鱼，咬下去之后才发现它其实是炸豆腐，上面撒了些盐和胡椒粉，假装自己是烧烤，旁边配了一杯西瓜汁，就这两个东西都是日本夏天的味道。第一次吃这样的鲶鱼，一口下去感觉包住了整个夏天，那并没有。第三个菜是茄子跟蟹肉的搭配，这个菜有点好看，它是茄子皮包着蟹腿肉，它还怕你吃不到茄子味儿，还专门在汤里面配了一坨茄子酱，它那个蟹肉裹的这个酱真的非常好吃。下面这个黄色的是蟹黄浓汤，就是你喝进去的时候还有颗粒感，特别的浓。这又是一个高级版的平民菜。可乐饼，它是用黑松露包着一坨用血子肉做成的可乐饼，全是很贵的食材，尝一下什么感觉？吃进去之后有点像那种肉很多的鳗鱼饭团，然后配上黑松露的那个坚果香味儿。这个菜是至少现在最好吃的一个菜。好，下一个，它看上去只是一碗普通的面，但它其实是下面才藏着惊喜，它下面包了一堆墨鱼籽。帅哥说推荐的品尝方法是先吃一口清淡的面，然后把面和墨鱼籽还有那个贝汤和匀了之后再吃。感觉这个比荞麦面好吃10000倍，它这个面比荞麦面更薄更脆，而且下面的墨鱼籽真的巨多，就是你嗦一口面感觉嘴巴里都是粉粉的感觉，感觉像是一口吃了几万个墨鱼宝宝。下一个菜我很喜欢，它是牛肉配芝士面包，面包里面加的是烤化了的咸芝士，它下面那个是薄薄的一片牛肉火腿，旁边配了一些不知道什么的草。先尝一片这个面包，然后再把牛肉放到那个芝士面包上面，虽然这样一口有点大，但这样一起吃的味道才爽。还好有那个草，要不然真的太腻了。然后接下来上的是主食，玉米浓汤饭和猪肉串，还有一小碗紫苏叶。我觉得它这个重点应该是那个玉米汤，味道真的是浓郁香甜。它这个里面甚至加了一点蛋黄酱的那种，有一点点像那个咸蛋黄的味道，不单单只是玉米味哈，特别好吃。我宣布这个取代了之前的血籽可乐饼，成为了今天的全场最佳。好啦，最后的甜品是雪大福，就是2坨脆饼中间加了一坨雪大饼，大福里面是红豆沙和冰淇淋。这个让我想起了当年我求我妈求了1个月让她给我买的雪月饼。这家店的菜品总的来说还是很有创意的，就是味觉体验大探索。阿基推荐指数8.5分，卡玩意儿。小青椒吗？今天这家烧鸟店终于把我吃服气了，我真的是约了他1个月才约到，非常讨厌日本这种耍大牌的店，所以他要是不好吃我就把他骂死。这个一定要一口吃。今天就来看看，我感觉我要被蛋液淹没了。这家在塔贝罗沟上面有4.17分的烧鸟店是什么样子？又到吃烧鸟串的日子。今天去的这个站叫压上站，那就看看我们今天能不能压得上。稍稍迟到了下回。感觉会被骂，因为非常严格。哎，吃东西不要想那么多。这种完全预制的烧鸟店有个特点，就是主厨会给你一直上菜，直到你把房子卖了或者你亲自叫停，他才会停。然后主厨旁边会放一个这个锤子，你们知道是干嘛用的吗？就是当你结账的时候，主厨如果发现你钱没带够，哎，他就会。不过啊，看到这3个师傅都没有头发，心里对味道还是放心了很多。好了，第一个串是烤鸡心，上面放了一点姜丝，它这个吃起来有点特别的是，里面全是那个心脏的肉汁，还不全是鸡的油水，其实更像是甲鱼汤的那个鲜味，特别的好吃啊。鸡心的软硬和盐的厚度也刚刚好，我甚至开始有点期待下一串了。接下来这个是鸡胗，挤上一点柠檬，它这个头其实还有点大，不要看它外面那么难嚼，但它其实里面是生软的，这种半生不熟的就很考验师傅的基本功。下一个菜上了，是一盘豆腐前菜，浇上一点酱油就可以吃了，表皮酥脆，里面的嫩豆腐还很扎实。接下来这个是鸡脖子肉，我经常在想鸡脖子不是没什么肉吗？这一整串一只鸡到底够不够得了？但它的肉质是真的很嫩，就特别的弹牙，这个部位真的贼好吃。吃多了肉我们再来点素菜啊，烤大香菇。师傅还专门提醒说小心里面的油水烫嘴，你看光是这样摇都看得到里面的油水在动。它是先腌了之后再烤，哇哦！然后这个是鸡脆骨，边角都有点烤焦了，我觉得它那个骨头吃起来肯定很脆。它这个真的是肉跟骨头是连在一块的，就不是那种超市里面看到的假的，骨肉相连的那个地方油脂特别的多。然后接下来是鸡肉丸子，它居然没有给我配蛋黄。它
它这个肉丸咬开里面还有惊喜，就是里面全是脆骨，嚼起来都是嘎吱嘎吱的。接下来是一串银杏，其实就是白果吧，真的很像烤的小土豆。然后师傅好像听到了我们在讨论为什么提灯还没上，这次的提灯蛋液特别的饱满。其实要一口吃，主要是因为提灯的重点其实是后面卵巢的部分，未成熟的卵其实只是充当一个背景的作用，衬托出卵巢肉质的嫩。接下来又是一个稀少部位，鸡的食道，这个吃起来的整体感觉就是巨弹牙，然后怎么嚼都嚼不烂。哎呦，它食道的外面一圈还是脂肪，然后是一盘形状怪异的青椒，所以这到底是什么椒？我还是第一次吃。它是圆的，它吃起来其实是甜的，上面还有一点芝士碎末，比普通青椒的皮更多更厚。然后是鸡中翅，都已经帮你切好了，虽然很香，但我还是更喜欢肯德基的辣翅。然后是2种不同部位的鸡腿肉，两个的口感还是有微妙的区别，但是都是嫩化的那种，就是基本功嘛。最后还给我上了一串鸭肉，我其实已经有点吃不下了，我们还是让师傅最后烤个素菜吧。还真就给我上了这么大一坨山药，不过这个山药其实烤得挺甜的，感觉自己像在吃藕，就是这个拉丝看起来有点奇怪。好了，最后不管多撑，还是要用碳水来解决才有满足感。这是烧鸟店必备的亲子冬，它还在表面上浇了一层蛋液，中间还有海苔，吃起来的味觉体验还是挺丰富的。甜品是一个菠萝那它其实就是一个菠萝的味道，这个应该比较好脑补。阿基推荐指数9分，是要比普通的店好一些。卡玩意儿。